家好。Queen 呢，现在已经做完就是胸部多久了？两个月了。哦，真的觉得波涛汹涌。感觉如何？现在觉得慢慢变软了。慢慢变软？对，而且它中间那个原本不是很明显的纹路吗？然后淤青退掉之后都没有了。对，也看不太清楚了。因为它本来就有妊娠纹，通常妊娠纹就是你皮肤只要崩开的时候就会有这种疤痕。这是我原本的。哦，你原本就有？对对对，原本的。所以现在撑开之后变得更明显一点。对，这边也是。哪边是你原本这边旁边的都是，因为之前就是比较小，所以它缩起来的时候比较不明显，现在绷起来的时候就会比较明显。那你觉得怎么样？就是感觉虽然现在还不太能穿什么衣服，可是就是有在穿比较贴身衣服的时候就差很多，就是别人觉得很羡慕。有后悔吗？应该不会吧，超开心，就每天都在等它，等它复原。对，而且超多人密我，然后就是真假的很想去做，不知道为什么就隆乳这件事很像对大家来讲都比较恐惧一点。对，比较恐惧，但是也要看就是每个人适合的东西不一样，所以就是要做不一样的东西。那你的腿恢复的怎么样？还在穿塑身衣？对啊。那看之后啊，五六月的时候看一下。对，胸部显像比较长。你男朋友觉得怎么样？有时候会摸，就是摸一下。摸一下，因为他也不太敢摸，真的啊。然后发现有变软，开心就是有慢慢变软，有慢慢变软。淤青一定会退嘛？对。然后最担心的是很硬的部分。不会，不可能硬。你现在才做一个月嘛，那你一个月那么绷是很正常的。其实最软是一年头。哦，真的假的？但是如果在几个月内，然后已经好了之后呢，去持续的去轻轻的推它、按摩它，或是去泡温泉、泡热水，它会软得很快。那你现在还不要，还不行，就是可能过一阵子，其实医生帮你做了放疗，值得，疯的不得了，真的，而且这是完全没有，没有内衣哦，没有内衣哦，水滴状，对，好看哦。他上胸其实也帮你做得很好，但是他跟我是不一样的医生哦。我的频道里面上面的所有医生都是不一样的，可以让大家参考参考，然后寻找你们自己的适合的医生，做适合的方法去做适合的手术。他是做抽脂，然后隆乳里面放那个摩滴不一样。会不舒服吗？里面应该没有假体感。不会，完全现在不太不舒服了。最不舒服只有前两天，第三天我就自己去回诊了，就也不太痛。Queen 呢，现在已经做完就是胸部多久了？两个月了。哦，真的觉得波涛汹涌，很大哎，你有觉得吗？对啊，很大啊，是不是变得很有自信？2月2号做的，现在4月1号，进步很快。你觉得怎么样？形状？我跟你说，形状很满意，而且我今天是有贴 New Bra， 但没有贴的时候形状也是很漂亮。对不对？我一开始做完的时候就跟他讲说形状很好看，然后我就跟你说怎样，不用担心。然后他很紧张，然后他那时候旁边都有那个一丝一丝的纹路，但现在照进来，现在完全没有，现在那个纹路已经不见了。对。哎，你下面还会有吗？纹路应该还好吧？也不会，反正就是就没有了，对不对？这是我原本的，原本的啦。啊，之前不是都很红红的，很明显，现在都不会。对，超好看哎！啊，你现在出去有没有变得不一样？没有，我最近才开始穿这种衣服，前面还是穿那个美胸衣，感觉就同一件衣服穿起来都完全是不一样的感觉。对，就是撑得起来。但是我不是跟大家说就是一定要去隆乳或干嘛，可是如果说今天真的是对于这块很没有自信的话，就是可以去做这件事情。重点是他那时候是想说要整鼻，对，我原本是要整鼻，我一直劝退。对，大家其实就一直在讲说好像鼻子只有自己注意得到，
然后胸部是大家一看就可以看得到的。可是其实胸部最明显是它整个内到外的那个气场的感觉。嗯，你有感觉是气场的改变。嗯，站出去都不一样。不止站出去不一样，我觉得事业也会不一样。以前很多人就会说，胸部大的女生事业或是她的那个气场还有自信比较高。她说这是事业线。那你觉得呢？有差。有差对吧？当然有差。我那时候他一走，我就跟他说：“你放心，你业绩会翻两倍，真的是翻两倍，是不是？”他现在做的是摩的隆乳，那你觉得摩的那个那一块感觉怎么样？哎，会很硬吗？其实不会，就是不会，因为我现在贴 new bra， 不然其实这样从这边抓的话是蛮软的，蛮软的。哎，那来摄影师来摸摸看，就你摸得出来是假的吗？摸不太出来，对不对？那再摸我的差在哪？嗯，你的好软。我的比较软。嗯，对。因为我可能有比较勤劳按摩，我是光滑果冻，所以光滑果冻它的软度会比你的好。可是你的也没有到硬啊，就是 Q 软，但是也是很好摸的。如果今天没有这个 new bra， 然后从下面摸，还是软的吧？嗯，是软的。对啊，只不过我的是真的爆炸。就是要勤劳按摩，哎，超级无敌跟真奶一样哎。你有给其他人摸吗？有啊，大家都有摸啊。感觉怎么样？如果没有特别讲，他们可能也不会觉得说是假的。对，就如果没有摸到旁边的这个吧，应该看不出来啦。它这个线条啊，其实都做蛮好的，就是它整个是很有立体感。嗯，那你会觉得他之前帮你补的这边的脂肪会怪怪的吗？我之前就是上胸整个超没肉，嗯，然后不可能有挤出这种东西，嗯，对，这都要靠修图才能修出来的。对对，然后现在我觉得我脂肪存活可能蛮好的。你现在是只有穿 new bra？ 嗯，我一开始看以为很小，就是我觉得虽然是大，但是我以为比我小，但我现在看怎么巨大。有点巨耶，他刚刚一走来的时候，我觉得吓到，身材比例已经变到，对，我有点吓到。你男朋友有没有吓到啊？其实不会，我朋友是看到我，然后他说就是符合我的身材的，刚刚好。对对对对，也不会到过大，也不会就是觉得看起来就是小小的，也不会觉得说大到很夸张。因为他的胸型是真的很好看，嗯，就是不是假的那种感觉，而且真的没有贴 new bra 会更好。真的就是我朋友就说，如果你贴 new bra 就看起来像挤出来的，对，但如果没有贴的话，它整个胸型就很自然的，是超漂亮，垂滴这样子，对，超美丽的。那你要脱要我看一下，我现在脱嘛，那对，马上脱。因为他之前本来想要整鼻子嘛，但是其实对我来说，我觉得他的改造这一块，我觉得不是整鼻子比较重要，是他的胸部比较重要。因为鼻子是他本身他这个人的特色，虽然就是可能他的鼻子单独来看没有那么好看，但是摆在他身上是非常可爱，然后非常适合他的。而且他整个脸部看起来就是非常的协调，所以我觉得他根本不需要整鼻子。虽然他一直觉得他鼻子很丑，我曾经也跟你讲说，你单独看真的鼻子不好看，对吧？你说我的鼻子并不是一个好看的鼻子，但放在我脸上就是很协调。对，就是在他脸上是非常协调。所以如果说今天这个东西在你脸上是适合你，那你就不见得一定要去改造它。我觉得改造他的胸部会比他改造他的鼻子来说会更好，所以我才建议他去做这个项目。拆掉了吗？来给大家看一下，有点红。刚刚贴完吗？对。可是我觉得有贴没贴差不多哎，就是它就不会是都好看。对，你如果没有贴的话，它也不会觉得很一直线，就是一直线上，就中间这个吗？因为我以前有一点点，一直线，因为我的这个比较小，你应该比我大，我是不是很小？你的很小，可是我觉得可能是因为我帮我补这里。它帮它补这一边这一块，所以它的形状会看起来很圆润、很圆滑，很好看。可是因为它本身的底盘比我还要大，它比较小的话，我放的间接数有限。我说我塑身裤已经改了两次了，但是就是它缩起来的时候是这样，但可能是我的皮就比较松。我觉得你皮有点松哎，我觉得里面是没有肉的哎，是 OK 的。你身边有没有一堆人想做？有啊，大家看到都超想做的，无敌想做，因为太值得了。那我们改造 Queena 成功咯，耶、yeah!